选111还是222？选到小彩虹的就可以下来了。第一轮567回答，我选111。恭喜567选到僵尸。嘿嘿，567我来了。哈哈，好痒啊！快停下567没有选到彩虹，风车继续转。啊，好晕啊！这一轮小红俊回答，选111还是222？让我想想，我选222。你确定吗？我不确定，我还是选111吧。恭喜小红俊获得榴莲一个。啊，好扎手啊！风车继续转。啊，不要啊！我要回家找妈妈。蓉蓉赶紧选中彩虹，你就可以回家找妈妈了。好吧，那我选111。恭喜你，蓉蓉，你中奖了，奖励一个汉堡吃。喵喵喵，我能回家了吗？没有选到彩虹，不能回家。下一个，我不要在风车上了，快放我下来！小五，你选111还是222？彩虹到底在哪边啊？到底111是彩虹还是222是彩虹呢？有人知道吗？快告诉我吧！谁都不许告诉小五。那我选111吧，肯定是彩虹。好吧，你选对了，你可以回家了。榴莲又臭又硬，我要坚持不住了，我好想下去啊！小红俊，给你彩虹。我可以回家了，小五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没事的，我下次还能选择彩虹的。继续转。567选111还是222？彩虹彩虹，你在哪边啊？我选222吧。567选的是乌云。啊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选111还是222？我选222。蓉蓉选对了，可以走了。太好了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到你了，小五，赶紧选。我选111。错了，没选到彩虹，继续转。终于到我了，保佑我一定要选到啊！我选111。选对了。嘿嘿，我终于下来了。怎么就剩我一个人了？选111还是222？我选111。不好，小五选对了。要是小五也走了，就没人陪我玩了。看我的！比比东，我选对了没有啊？没有，继续转。这次我选222。不好意思，小五还是僵尸。怎么回事？我怎么就选不对呢？好啊，比比东，你居然耍赖，给我到风车上去吧！哎呀，慢点转，我要晕了。原来我早就选对了，比比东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！我也让你好好转转。我知道错了，小五，你就放我下来吧。我才不要放你下来！善良的小朋友们一定会让我下来的。小朋友们觉得要让比比东继续转的就发666，觉得应该放他下来的就发999吧。别忘了点赞关注我们。